欢迎回到当掌声响起，我们继续带大家来看看年纪轻轻就大起大落的人生。柯震东20岁就因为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拿下了金马奖最佳新演员，之后红遍两岸三地，演出小时代系列的电影，这个角色呢也让他呢在大家心中呈现了有钱公子哥的形象。不过之后历经了大麻风波，柯震东呢接拍导演赵德胤的再见瓦城，变成了非法移民工人。他力图扭转形象，展现以往不同的演技，希望能够脱胎换骨。你是我最爱，有没有 Starshine Friday？ 富二代家世背景，阳光英俊，气质高贵，这几句是柯震东在电影《小时代》中由雇员角色培养出来，外界对他的形容词。你给我工作，我后面会帮我找工作呢。我来帮你确认呢，不要看。有黑销售，打扮朴素，一口浓厚云南话乡音，还得在工厂挣钱讨生活，这也是柯震东。在台湾还不是大富翁，有梦可唱，没有想过结婚，没有想过。两年时间，柯震东从《小时代》到《再见瓦城》，把旧皮囊雇员从里里外外彻底脱掉，换上新衣裳，变成来自缅甸的非法移民工人阿国。这部片角色背景跟我也没有任何相关，角色个性跟我基本上对大众印象也没有任何相关。然后加上我已经一年没拍戏了嘛，那个时候，所以找我的时候，我自己觉得他胆子很大，这样。考虑很久还有一个原因是我怕我做不到，对，我怕我做不到。第一个语言的东西其实我没有用，不是自己的习惯语言演过戏嘛，然后所以我怕第一个是语言，第二个是我没有这样试过吃过这样子的训练模式，我怕我做不到，因为这导演第一部投资比较大的电影。除了得刻意晒黑瘦身，柯震东在开拍之前接受长达一年的演员训练，跟着导演赵德胤学习云南方言，还到缅甸体验生活2个月，之后又到泰国受训，甚至到工厂跟着工人一起打工，所有生活都必须自理。我还好不会了，因为合约签了嘛，所以在一个合约的那个准则之下，就是当然不可能落跑，但是过程是确实蛮辛苦的，就是比以往拍片的过程跟经验的话来说是完全不一样，完全方法也不一样，过程也不一样，训练的时间也长，对。但是就对我来说是个体验吧，当下一定很多的不满跟抱怨啊，但是也不会宣泄在导演身上，对，就自己想办法消化这样。这也是柯震东第一次在镜头前堪称最牺牲的演出，也再次让他入围金马奖。沈佳宜，我很喜欢你，非常喜欢你。总有一天，一定会追到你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拥抱你，拥抱错过的勇气。2011年电影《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》全亚洲狂卖71亿台币，让饰演柯景腾的柯震东一炮而红。年仅20岁就拿下金马奖最佳新演员，跟陈妍希成为荧幕情侣，还找他合唱，为个人专辑制造话题。我随着时间的方向一圈圈打着转，你会不会找到我将要在哪里靠岸？如果有一天装上一个小缺口。也打开在大陆的知名度，尤其《小时代》系列电影。这么多年，顾里已经成为我身体的一部分，我没有办法不爱他。更让他成为少女们心中高富帅的标准，但其他作品评价2级，而身世如日中天之际，柯震东却陷入麻烦。不知道这件事情会像一个丑陋的疤一样，会在我身上一辈子。因为他在我身上，因为我可以随时看到那记得犯错的痛苦。二
2014年8月，他跟房祖名因为在北京吸食大麻遭到逮捕，被处以行政拘留14天，不仅被贴上染毒的标签，更被大陆广电总局列为封杀的艺人，也导致2015年《小时代》最后一集，他的戏份遭到大量删减，只剩下声音、侧脸、背影或远景。所以你怎么那么憔悴啊？等你2个月之后来探我，今天再说这句话也不算太迟。我妈不可能真的把你弄进监狱。她已经把我弄进审问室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在你这边，大不了亡命鸳鸯再战沙场。但柯震东并没有因此而告别演艺圈，回台湾休息后再复出，多以公益活动为主，一直到再见瓦城，他走上威尼斯影展的红毯。心情怎么样啊？会不会很兴奋？大陆媒体才又开始以复出这2个字帮他宣告柯震东回来了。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不会把作品就直接认定说这要东山再起，因为我觉得所有东西都有它的命运，所以它会怎么样就是照着怎么样走，那我就尽力把这个东西做最好。如果我选择这条路跟这个电影的话，那就把它做到最好，如果没有也没关系啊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很努力诚恳的拍出一部电影，那就是把它努力做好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，可能好的导演好的剧本也可能变一部烂片，是很有可能的，所以我永远都不知道这部片到底会不会是好的电影，就只是觉得直觉上觉得这个剧本好，导演好，演员好，团队好，那你就应该去尝试这样。凭着《再见瓦城》、柯震东《东山再起》，经历魔鬼训练的洗礼，他抛下明星光环，少了都市小孩的光鲜亮丽，更加融入电影角色，工人真实生活的模样。姑娘打给你电话，你干嘛不要跟我讲？你不孝个本子哦！那是你不孝，我孝呢。那只要够吗？可希望还是买逼迫，力图扭转那种茶来伸手、饭来张口的公子哥形象。柯震东挑战自我极限，以脱胎换骨的姿态，证明他有别以往的演技。